在7月8号，欧洲议会通过一项涉港决议，粗暴干涉中国内政，要求废除国安法，并呼吁效仿英国、澳大利亚引入救生艇计划，允许这些乱港分子移居欧盟，还威胁制裁，甚至还叫嚣外交抵制北京冬奥会。而同一天，王毅强势回击，侮辱性极强。虽然欧洲议会这项决议并没有约束性，主要功能是政策建议，这是欧洲议会向欧盟委员会和欧盟理事会提出的一系列建议，仅供参考。是否会转化成具体政策，还得看欧委会和欧理事会。而欧洲议会汇集了西方社会最激进、极端的意识形态顽固分子，他们从来只是哗众取宠，为了反华而反华，不顾任何真相，不计后果，只要能最大程度政治作秀。不过他们嘴炮也是有一定影响的，比如之前冻结了对中欧投资协定的协议，虽然解决不了该协议的命运，但却推迟了进度。在5月份，欧洲就基于虚假新疆人权问题，对中国相关个人和实体发起制裁，当时就和美国、欧洲议会的鼓动有很大关系。欧盟似乎也想借此试探中国反应，只是他们没料到中国会如此快准狠，加倍反击，最终的后果就是冻结对中欧投资协定的协议。他们甚至以此当筹码，要求中国取消制裁。不过中国并没有妥协，这也让拥有巨大在华利益的法德开始着急了。前不久，中法德3国领导人线上会晤，法国、德国都强调支持并尽快推动中欧投资协定。由于利益关系，拥有欧盟话语权的法德不大可能通过这项决议。事实上，去年以来，欧盟就一直无法对涉港问题采取新措施，因为匈牙利不断使用一票否决权，阻止欧盟发布涉港声明。前法国内阁部长蒂埃里·马里亚尼也表示，欧盟不应该被美国拖入另一场冷战中。近日，中欧投资协定又有新进展时，欧洲议会又开始出幺蛾子，这背后的幕后黑手不言而喻。值得一提的是，在当天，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在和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线上会晤时，博雷利就中欧投资协定表态，要求重启对话。对此，王毅表示，这是欧方提升战略自主，真正独立自主发展对华关系与合作，反对各种虚伪的教师爷。这个回应可以说侮辱性极强，言外之意，欧盟并没有独立自主，如果一直听美国的，就永远不会有真正的合作。奉劝西方尽快看清局势，中国不需要虚伪的人权教师爷，也不会任人制裁，无论谁制裁中国，都必将遭到痛击。在过去几周内，北约和俄罗斯军队在黑海展开了严重的对峙，这些紧张的对峙是否会导致黑海全面军事对抗？最近俄罗斯国家策略出现最大转变，为何变得越来越自信？当前黑海地区动荡的核心在于俄罗斯和乌克兰之间关于克里米亚的争端，而这次英国军舰闯入俄罗斯主权领海内，触犯了俄罗斯底线，俄罗斯向其发射导弹警告。随后俄罗斯总统普京强硬表示，即使击沉一艘英国军舰，也不会引发大规模战争，因为他们知道他们不会赢。而普京的自信就是对北约的羞辱。之后美国又纠集32个国家在黑海举行大规模演习，期间北约和俄罗斯军事摩擦不断，任何一个小误判都可能酿成大祸。而俄罗斯是冷战后首次对北约实弹开火警告。为何普京越来越自信？近些年为了防止北约东扩，俄罗斯集中发展黑海舰队力量，除了在克里米亚部署广泛导弹防御网络外，不久前还增加了3艘格里格洛维奇级驱逐舰以及一系列基洛级攻击潜艇，这些都是俄罗斯在黑海发展反介入区域拒止的关键。更让北约担忧的是，俄罗斯锆石高超音速弹道导弹，匕首高超音速导弹，而且俄罗斯已经用米格31驱逐舰测试了装载高超音速导弹的能力，都让俄罗斯有底气面对北约。其实在很早前，俄罗斯就相较北约多国拥有压倒性军事优势，真正怕的是西方的经济制裁。俄罗斯脆弱的经济真的再也经不起折腾。对此，越南媒体搜哈指出，如果有一天俄罗斯不得不和西方全面对抗，中国将是俄罗斯仅有的保险，无论哪个国家都难提供这样的军事保险。而俄罗斯似乎也彻底醒悟，不再对西方抱有任何幻想。俄罗斯最近更新的国家安全战略就是典型的证明，去掉了一些与美国建立伙伴关系、与欧盟合作共赢的内容。俄罗斯人和中国决定做永远的兄弟，并明确敌人是西方。俄罗斯已经彻底放弃修补、改善和欧盟关系的任何希望，而背靠中国显然能解决俄罗斯经济、科技方面的后顾之忧。即使有朝一日中国或俄罗斯，尤其是俄罗斯与西方正面交锋，两个大国至少可以互相信任和依赖，避免完全孤立，而美国分裂的阴谋则完全破产。前不久，美媒热炒一则中国正在甘肃玉门建造大量洲际弹道导弹发射井的报道，引发国内外热议。近日，美国再次梅开二度，又曝光中国神秘设施。在6月底，美国华盛顿邮报援引美国詹姆斯·马丁不扩散研究中心通过卫星图像的判断，中国正在甘肃玉门建造119个洲际弹道导弹发射井。该项目可能是东风41洲际弹道导弹，
其规模令人难以置信。随后，美国舆论开始炒作中国大幅扩展自己的核能力，又借此指责中国展开核军备竞赛。然而遭到中国媒体辟谣，新华社指出相关地点具体卫星图，发现该地竖立的都是一排排风力发电机，卫星右侧也写着甘肃玉门风力发电厂，美媒连风力发电厂和导弹的拼写都分不清了。除此之外，更是槽点颇多，比如导弹发射井分布不可能如此密集，这是常理，而且这种发射方式也早已过时。中国新型东风导弹已经发展成更隐蔽灵活的车载方式。总言之，这是美国精心编造的一个谎言，就是给中国发展核力量施压，并借此给自己发展核力量找理由。然而才过1周时间，美国全国公共广播电台又开始报道，有卫星图像显示，位于新疆罗布泊周边的一座神秘机场正在建造约12座大型混凝土建筑，并拥有近5公里的超长大型跑道。对此，美国智库卡内基和平基金会高级研究员潘达分析称，这个偏僻位置成为测试绝密装备的理想场所，似乎是中国军事太空活动的关键设施，这让人联想到了美国51区。该地被认为是美国用来进行绝密空军飞行器开发和测试的地方，比如太空飞机、隐形轰炸机等。还有观察人士称，在去年，中国于该机场降落一架绝密的太空飞行器，甚至还猜测中国的下一代轰炸机可能将在此横空出世。随着中美博弈升级，美国对中国军事活动和军事设施的猜测不断，并借此炒作威胁论，只要中国稍有行动，美国就像得了失心疯。另一方面也反映出美国心虚。需要提到的是，近日《华尔街日报》重提尼克松半个世纪前的一个预测，他曾经警告过美国的衰落将失去主导地位，敦促美国摒弃怀疑主义和失败主义，集中力量建设一个道德和机体都健康的国家。如今中国在崛起，俄罗斯在复兴，美国再次陷入分裂和自我怀疑，美国不会败在中俄手上，而是自己。事情的源头来自于美国商业卫星照片公司在美国当地时间的7月8号对外放出的一组卫星图片。从照片中不难看出，在一片明显的荒凉沙漠地带，十分明显的修建有一批庞大的建筑群，建筑群不远处还有由3个相当长的跑道组成的巨大三角形。美国的这家公司还特意翻阅了以前留存下来的照片，经对比发现，中国在沙漠地带修建的基地正在随着时间流逝变得更加完善。说句题外话，整件事情其实透露出一个相当不和谐的情况：一家商业公司为何会长期关注中国罗布泊的动态，甚至卫星图片都会进行存档保留？很难相信这是一个商业机构，而非间谍情报机构。相信美国的企业不会为美国政府服务，真的是有些天真。按照五角大楼的判断，整个跑道长达5公里，距离周边的所有城市都十分遥远，人迹罕至。这显然不会是一个单纯的机场设施，反而很容易让人联想到美国内华达州同样修建在沙漠中的51区，一个研发测试最为尖端的航空航天装备的秘密研发中心。目前还没有足够的情报支持这个中国版51区是在什么时候修建的，但是至少在2016年就已经发现了它的痕迹。不过建筑物数量还很稀少，远不如今天的规模。美国史密斯天体学会的航天专家乔奈森·麦道威尔在接受采访时认为，外界对于有翼太空船的看法普遍认定是一种能够在太空轨道向地面进行轰炸或者发射精确制导导弹的太空武器。在去年9月份，中国曾经有相关信号表明，中国也在研制有翼太空船。不过进一步的消息，中国对此消息管控得很严格，外界无法得知具体发展进度，但它有很大概率确实存在。与美军有翼太空船 X-3GB 一样，相关机构对此三缄其口。当然，中国到底有没有相关装备呢？其实翻查一下近些年来的网络消息，其实也存在一些蛛丝马迹。早在上世纪70年代，我国有一项名为东风6的计划，思路就是通过卫星或者其他装置，实现在近地轨道对地发起攻击。而在2007年，曾有传言中国存在一款名为神龙的航天飞机。在2011年，我国官媒曾经公开宣布，中国跨大气层飞行器试飞成功。到了2012年，我国央视甚至主动透露，中国在研发空天轰炸机，代号恰好是神龙。也因为我国相关信息极为罕见，我国的有翼太空船或者说空天轰炸机在网上讨论度极低。但如今随着卫星技术的发展，一张罗布泊的卫星图片倒确实是发现了中国藏了50多年的秘密和底牌。不过时至今日，我国科技早已今非昔比，项目究竟研发到什么地步还无法得知。但既然跑道和基地都建了几年，恐怕进度也不会太差。而且既然都放在了地表建基地，恐怕我国相关成功也不怕美国人偷窥了。